喽，宝子们，今天咱们安排糯叽叽酱多多的巧克力曲，它是那么的丝滑，那么的绵密，那么的绵软，真是甜到心里了。这个非遗工坊出品的神效高福团实在是太好吃了，这皮子软糯 Q 弹，不愧是非遗工艺。看到里面这色泽浓郁的巧克力酱了吗？全都是55%浓度的进口黑巧。当然了，我这个 Plus 版本属于厂家定制了，不过你们要吃的话，还是买他家的常规版本。这个 Plus 版的实在太大了，一个人根本吃不下。虽然很多人说这个是其他家的贵屉，不过我算了一下，也就每个贵2毛。但神效膏用的可是真材实料，一口下去直接沦陷了呀！